吕之乡大雁村涉水森林步道，在当地村长协助之下，环境相当优美，再加上最近争取经费，在步道内设置一只竹编恐龙，非常具有特色。你这条步道叫涉水森林步道，全长超2.8公里。这条步道呢，我们每年都会跟林务局、南投林管处来申请经费，譬如说来做手作步道，还有我们的除草等等经费呢，都是由南投林管处来协助。我们也相当感谢林管处的协助哈。今年特别就是我们在这里又做了一只暴龙。为什么要做暴龙？因为这一条步道又叫做侏罗纪公园，蕨类相当的丰富了哈，是我们中部首屈一指的可以来玩的一个好地方。而步道内蕨类非常多，也相当天然，再加上这只竹编恐龙，未来将会继续争取经费，设置更多相关的设施。如果蕨类很多，就缺了一只恐龙，所以在这边就让它名副其实。所以我们就今年8月14号起做了差不多7天，这只恐龙就诞生了。明年呢，我们要继续努力，让它再产生几只小恐龙，做一些更有趣的一些产品出来哈，让游客眼睛一亮，更适合大大小小来这边游玩。涉水步道是一个很夯的一个景点在我们的陈秋坤村长向我们的林务局来申请一些经费在不久前在我们的涉水步道这个秘境的这个旁边有设置一只的恐龙王秋水院也表示，这条步道非常热门，每到假日都有许多人前往健行，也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前来体验。因为这个是属于一个原始森林的一个步道它的这个步道很平滑就是很平稳，不会像有些的高低不平走路非常的难走。这个是很适合大大小小来这里走的一个步道而且在这里走的也可以看到我们的溪水，我们的护育都有在保护这里的一个步道每一次的假日都会有很多人来前往。所以这里也有一个秘境，也有一个瀑布非常的优美，欢迎大家可以来我们的涉水这边来这里游走。涉水森林步道除了有一只竹编恐龙外，步道部分也有设置相关的设施，也欢迎有兴趣的游客前来体验。记者邱品义鱼池采访报道。